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现在在佛陀纪念馆，我还蛮喜欢这个地方的，所以有的时候我会来。为什么我说有的时候？因为它是在大树区，不是在高雄市区，我没有办法想到要来就马上来。这里是馆区入口，你看右边的大象，它是有意思的，代表佛陀乘白象入胎，用来纪念佛陀诞生。今天还蛮多人的，观光客也不少，我们进去吧。一进来就闻到餐点的味道，这里有滴水坊，我知道，我曾经来过。还有冰淇淋，也有星巴克。往前，闻到这个我肚子都饿了。看有什么我可以吃的。这个卖的是糕饼啊，这个两个，一个麻糬，看着我都想吃了。然后我要一颗一颗可以吗？它没有一颗一颗的呢，所以至少6个。6颗我吃不完。我要红豆的。这个还冰冰的哈。没有，这边好 ，OK。然后再芋头，对。芋头，好。那还有什么？不用了。这样好，那这边卖。这个是什么口味的？然后这一个呢？这一个黄豆哦。我有点改变心意，我想要买这个。好吧。对了，这个不要。好，荔枝这样100块。100。好。蕨饼是用什么做的？它是非常的麦芽糖主要的原料。那为什么会 QQ 的？因为它还有添加那个什么淀粉。淀粉。OK。不用，谢谢。纪念品看一下，好可爱。书签，太美了吧！这个是木头的，黄杨木，哇，漂亮哦，我喜欢。我看到一个很特别的，就是这个红包袋，它呢就是长这个样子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有6个。那里面这个金色的要另外买，钞票另外买。这个钥匙圈我也很喜欢，好，谢谢。请问一下，这个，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计数器1、2、3是念佛会用到，只有念佛用到吗？看你什么时候，譬如说我们这里的入场啊，多少人，他也可以记一次。6字真言是唵嘛咪叭咪吽，唵嘛咪叭咪吽，是吗？这个也好漂亮哦，特别是这个黑色的。买完了，我现在要找地方吃饭。这里是汉来蔬食健康概念馆，今天有婚宴。我刚刚在那边看到一位新娘子，然后这里有新郎新娘。我们现在那个不对外营业哦，我们5点以后才有。OK。对，因为火焰刚结，所以我们在这里现场。好，谢谢。那要吃什么？茶叶蛋、豆干堡2份，豆干汉堡。我要吃。我要2号套餐，然后要辣味的，然后茶要果茶，还要加1颗原味茶叶蛋。要加2颗哦，1份是好，2颗。你看，所长豆干堡用一个盒子装，好可爱哦。真的是很饱
闻起来好香好香，哦，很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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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等一下我再吃，我先吃我的茶叶蛋。好香哦，好软，真的都卤进去了。佛光山是一个很漂亮的地方，如果你没有什么宗教上的禁忌，你来这里走一走，很舒服。好好吃，好吃，好吃！窝在一起果冻，它里面有柠檬金桔跟海燕窝，喝喝看。有点开心的。好喝哦，有那种爱玉的感觉。它里面有夹，我们看一下，就是豆干嘛，然后里面有蛋，还有辣椒、泡菜，应该是这样，我肉眼看到的是这样。哦，吃素也是可以吃很好，好好吃哦，超级无敌好吃！哦，我的妈呀！哦，好够味，里面还有酸菜。赞赞赞，真的太好吃了！好有创意，在佛陀馆里面有恐龙，你听，恐龙的叫声像牛，你听啊、哦，难怪我刚刚一直听到牛的叫声，原来是你哦 ，Hello， 吃饱，满足了。哦，那个豆干堡真的超级好吃，有机会来一定要试试看。哎，看我的正前方，我的正前方是佛光大佛，它是佛陀纪念馆的地标。大佛高108公尺，是目前世界上最高的青铜座佛。大佛的前面有8座塔，它代表不一样的教义，也有不同的功能。我的印象里面，我只有在开馆第一次到佛陀纪念馆的时候，曾经入塔参观。我现在没有什么印象，我大部分还是都是在本馆。这两边紫色的花真的超级漂亮，这种花是什么花啊？开得好美哦！我想要到2楼。然后看这整个风景，没记错的话，应该是往里面去就可以了啊！我怎么突然间想到埃及的阿布达比神宫？哦，想太多了。哇，好美的天花板！讲话就又来。进入本馆之后就不可以摄影，可以拍照，但是在主要殿堂，例如金佛殿、玉佛殿、舍利殿等等，不要拍照也不要摄影。进入之后，这里不是一个绝对安静的地方，因为人多、观光客多，难免会有一点点吵杂。但是馆里面有很多佛教相关文物可以看，地宫就是其中之一。你也可以在玉佛殿、金佛殿里面礼佛，你还可以看到很美丽，不可以说美丽，庄严的菩萨造像。现在佛光山佛陀纪念馆已经是非常重要的宗教文化景点，特别是春节快要到了，那个时候佛光山佛陀纪念馆非常热闹，满山挂满花灯，一片灯海，十分美丽。当然啊，那个时候也是人最多的时候。总之这里值得来，